这个纸，我们先做一个平行的对折。对折以后，我们要把它翻过来，然后做这样的对折。折叠完以后，我们把它展开。展开的时候，我们以这个中点交叉点为中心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向下折。那么折叠的时候，这个线要和底下的这个中线要重叠在一起，在一条线上。然后这个交接点是以这里为主。然后我们从两边折叠一下，展开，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还是以这个为轴心点，我们把它向下折。这个线还是和底线要重叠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展开，展开以后，我们这样让它交叉，重叠在一起。重叠在一起以后，我们以这个底线，平行这个底线，然后向上折叠。再翻过来，这边也是向上折，中间还是要对齐中线。折叠完以后，我们打开一面，我们翻过来，然后这个三角向里折，向里折的时候是以这个接触点为位置，然后跟它到它这个接触点的位置，我们做一下折叠，然后我们再翻过来，再向反方向折叠一下。折叠完了以后，我们整理一下，然后我们展开。展开以后会是这样的，然后我们把它整理一下，先把这个向里窝。这里都做一下整理，然后我们让它向里窝，向里折叠。折叠以后就变成是这个样子，然后我们这个时候把它翻过来，我们需要把它打开展开，把这个角往外推，推的同时我们也是下压，做一个平行，对好中间这个线，然后这样平行的这个下压。折叠完成以后变成这个样子，我们把它翻过来，翻过来
我们做一个这个，以这个中线为这个基准，我们做一下这个，就是说这个平行的折叠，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还是以中线为准，然后我们还是做一个这样的折叠，折叠以后变成这个样子了，然后我们要这样给它翻过来。翻过来以后就变成这个样子。我们沿着这个线，给它平行的折过去。那么这个还有里头这两个都是向这边折。折的时候，我们这边的线要和这边的线是平齐的。然后我们做一下这两个整体的这个对折。然后这个里头的这个也向里再折一次，然后它折叠的时候是以这个线为基准，然后我们也是平行的对折，它要和这个线和这个是平齐的，然后这里和这里是平齐的，这样折叠一下，然后我们这边也是一样，以这个线为平齐，然后才从这里折叠往向上，这里一样，也是90度角向上折。折叠完以后，那么我们把这个小的这个也向里折，这里还是以这个为基准，然后平行的折。这边还是以这个为90度的这个折，这样它就是平行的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飞机展开了，我们来整理一下。那么这个时候，我们这个纸飞机就已经折叠好了，是不是还是不错的呢？样子还是挺漂亮的。那么我们在下一节课中将会有